当时有多少人来过咱们东北？知道有个吉林长春来没来过，兄弟们？来过吉林长春的扣个1，没来过的扣个2。来吉林长春，长春有个长影世纪城，对吧？那世纪城玩的差不多，什么过山车这那都玩完了之后，不得那男孩子女孩子都要上个厕所，紧张的吗？我爸说：“老丽呀，我领你去，你找不着厕所，我带你，我知道在哪儿。”老丽说：“不用，我自己去。”我说：“爸，你跟他点儿，别让他走丢了。”完了，我爸呢就跟着去了，就那么的就推我爸好几回呀，就非得不让我爸往厕所里进呢。后来等了3分钟之后，我爸出来了，说了2句话。第一句话就说：“哎，忒小。”我说：“那怎么这么长时间他还没出来，你都出来了？”我爸又说了一句话：“哎，尿不尽呐。”老丽，我不拉倒吧，不是，知道吗？不是哦，不，兄弟们，这样啊，哥宝不说我跟他爸上的幼儿园，确实我去了，但他爹可有意思了啊。正常来说，咱这男的撒尿就完事儿，是我干点事，我说实话，我小，我也尿不尽，咱这诚意有这毛病呢。但他爹尿更狠哦，他爹上厕所可有意思了啊。往这一站，哎，脚踏黄河两岸，手拿秘密文件，前面机枪扫射，后边当当放屁，我这收拾你放屁，后边机枪扫射不是后边炮火连天，这你妈贱！那家伙哦，边上厕所边作诗，后边炮火连天。当时隔壁有个哥们给那个大手呢。那哥们就搁那捏鼻子，那哥们一句声没吱，他爹还给他提裤唠嗑呢。后边那人就怼他爹了，说，他说咋了？哥宝他爸说咋的了？你自己拉屎还把自己臭这样吗？怎么还捏着鼻子拉屎呢？那哥们说话老气了，说。不是我拉屎多臭啊！那他放屁往出崩辣椒面子呀，好呛啊！你能不能把裤子提上？哎呦我的妈！你们老丽咋这么干预？说啥玩意儿？老丽现在这样呢？不是我干预，贵。你别老埋汰我，听着没？